咱们木栅动物园的黄金单身汉金刚猩猩宝宝终于准备脱乳前往荷兰取经啦。回顾宝宝在动物园30多年的日子，除了和保育员铁粉建立深厚感情，也发生不少趣事啊。1987年，2岁的宝宝出来胎，差点因为走私野生动物身份不服契约，连动物园大门都进不了。准备退货前，好在星光人寿出手花430万元买下宝宝送给动物园，宝宝才正式成为动物园大家庭一员。后来宝宝进入青年期，因为一次检查，男兽医对他吹箭，他因此恨透男生，看见就捶玻璃怒吼。但对美女就很百依百顺呢吼。另外最有名一次事件，2008年，好奇心很重的宝宝竟然逃出栅栏，在动物园里面爬爬灶。对他来说，轻轻一个擦身，但被撞到的女游客却得住院治疗，还害当时的副园长一直赔罪呢。每年儿童节，宝宝也陪着大家一起度过，柯皮熊暂都跟他同框过哦。接下来宝宝最快3月即将离开成长的家乡台湾，也许没有机会再回来，让我们一起谢谢宝宝带给我们的欢乐时光，大家也赶快趁最后机会快去动物园看看他吧。想看更多宝宝的故事，快点下一支动新闻。